各位朋友，現在在我手上的就是最近討論度超高，也是 Sony 史上定位最高的旗艦無線降噪耳機 Sony 1000X 的 Collection， 正式型號 WH-1000XX。那怎麼會有這麼多 X 呢？其實非常簡單，今年正好是 Sony 的 1000X 系列正式邁入10週年啦。嗨，歡迎回來，我是驢子，他是陳武，嗨，我陳武啦，你們的耳機溝通師。開場，我想直接破題 ，Sony 這次的 1000X 的 Collection 到底是什麼定位的產品呢？有人說這是 Sony 1000X 系列10週年的紀念版，也有人說這單純是 Sony 推出來炫技的產品，更有人說這只是質感更好的 XM6。那或許更單純 ，Sony 單純想要往上衝擊，廝殺更高階的2萬價位帶旗艦市場。不過，在我上手了將近1個月的時間後，我個人覺得最適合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形容詞，不是紀念版，不是小改款，我覺得更像是當年常說的超旗艦。沒錯，它真的無限接近 Sony 當年推出的 Premium 超旗艦系列產品。Sony 的超旗艦系列通常會有更好的外觀、更強的硬體規格，但這樣還不夠。資深的玩家都知道 ，Sony 超旗艦最酷的地方是 ，Sony 總是有辦法讓你搶先體驗到下一代才有的新功能。用白話文來說的話，就是索粉們常說的索尼黑科技。好，那我們就用超旗艦的標準來看這隻耳機。首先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確有更好的外觀用料，終於不再是塑膠機身。Sony 首次用上了鍛造金屬框架以及大面積皮革耳罩，完全走向輕奢定位。第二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確有更好的硬體規格 ，Sony 居然定制了新一代的30mm 單體，並且用上了全新的碳纖維複合材料，強化球頂剛性。在實際聽感中，音質的確被推了一大把，這點是真的沒有想到。那最重要的是 ，1000X 的 Collection 還真的有黑科技。索尼就是要你在超旗艦上搶先體驗來自下一代的功能。沒錯 ，1000X 的 Collection 居然搶先搭載了新一代的 Sony V3 整合式處理器。你要知道 ，Sony 幾個月前才剛剛在 XM6 上面發表 V2 處理器啊 ，V2 本身就已經很強，算是 Sony 一代智慧功能能夠跨代領先其他產品的最大原因。以現在的情勢來看，還真的完全沒有換代的必要。但是 1000X 的 Collection 身為索尼的10週年紀念產品，他們下了狠手，居然讓 V3 提前登場。那受益於 V3 處理器的加入 ，Sony 也帶來了2個需要更高算力才能做到的黑科技。首先 ，Sony 首次下放了自家最頂的 DC Ultimate， 也就是 Sony 最高階的 AI 音訊升頻技術。那相比起過往大家比較熟悉的 DC Extreme， 這次新的 DC Ultimate 差在哪裡呢？其實非常簡單。在 DC Extreme 的時代 ，AI 主要升頻的是取樣率，比如說 AI 可以從 44.1 kHz 的訊源 AI 升頻到96 kHz， 而全新的 DC Ultimate 除了同樣可以做到取樣率升頻之外，更進一步支援了位元深度的 AI 升頻，可以從16 bit 進一步升頻到24 bit。簡單來說，就是 V3 擁有更強的算力，所以可以做到更進階的 AI 升頻算法。那相較起 AI 升頻，我覺得這次 V3 最扯的地方是，它的算力已經強到你可以在耳機上面就直接做到360的音訊升頻。老實說，這個算力真的非常誇張。簡單來說，你現在選任何一首歌或是任何一個影片都可以。Sony 的 1000X 的 Collection 可以在本地端直接把立體聲升頻成360音訊。我直接舉個例子，現在你在 App 裡面就已經可以看到音樂、影院、遊戲3檔。下面都出現了360 Up Mix， 也就是360升頻的意思。比如說聽音樂的時候，你可以選音樂360 Up Mix。1000X 的 Collection 就可以直接把音樂、人聲、節奏組等等精確的完成分離，並且進一步重構成360音訊，拉出各自該有的分離度，做到更寬廣的音場。那又比如說，我拿來看電影的時候，可以選擇影院360升頻。1000X 的 Collection 它就可以很輕易的把對白、背景音樂、音效全部拉開。那更不用說在玩遊戲的時候，你只要選擇遊戲360升頻，讓你可以更清楚的聽到來自每個方位的聲音，更簡單的做到聽音辨位。那最扯的地方是，以上提到的這一切都是透過 V3 處理器直接在本地即時運算的，這在以前可是需要一支 Sony Xperia 在手機上完成運算啊，而現在耳機直接就把它算完了。
那為了進入這個奇異點 ，Sony 甚至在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機身上直接加入了360升頻的模式切換按鈕，你可以透過這個按鈕直接在不同的升頻模式中快速切換。那我目前玩下來，受益於全新單體以及360升頻的加入，1000X 的 Collection 的分離表現絕對是 Sony 無線耳機史上最佳。順帶着低頻也不會轟到全部轟在一起了。反正聲音我們等成武來跟大家聊。總而言之，我非常推薦大家一定要去現場玩 1000X 的 Collection。先不管外觀調教是否合你的胃口，但是在 1000X 的 Collection 上面，你可以玩到耳機從過去純純的硬體驅動，到現在高算力、進階演算法、360 AI 升頻，一瞬間就登入了耳機本體。這可能會是未來耳機的轉捩點。所以我才會說，比起紀念版，我覺得概念更像是超旗艦嘛。那個有黑科技的索尼大法終將再次回歸。不過說到這裡，這些升級點用講的聽起來都很強，但用聽的實際表現到底如何呢？所以我們也再次找來了我們的好朋友數位宇宙的成武，一起來仔細聊聊這代索尼大改的聲音表現，真的有驚喜嗎？準備好，那我們就開始嘍。首先，我們還是先從外觀看起。我覺得這次 Sony 1000X 的 Collection 最有趣的地方是 ，Sony 其實有一支非常能打，然後全球賣爆的旗艦產品，就是大家非常熟悉、前陣子登場的 WH-1000XM6，可以說是從推出以來，所有萬元耳罩旗艦都非常難繞開的守門原型產品。那或許是因為有 XM6 撐着的原因，我覺得 1000X 的 Collection 少了很多想要討好所有人，什麼都要面面俱到，然後還要控制成本的索尼包袱。Sony 的設計師終於可以放開手腳去做心目中的頂級旗艦耳機。首先，你從外觀上就能看到 1000X 的 Collection 就是要走更高定位、外觀優先的設計思路。過去 Sony 的旗艦耳機，比如說賣爆的 WH-1000XM6，Sony 通常會優先選擇討好大眾的輕量化設計，做到優秀的佩戴體驗，所以也就只能大量採用塑膠材料。但是你看這次的外觀，沒錯 ，Sony 居然破天荒的用上了鍛造工藝以及不鏽鋼金屬材料打造主要框架。想到起 XM6 的金屬只是為了強化關節的強度，1000X 的 Collection 的鍛造金屬很明確就是為了質感而生，而且你永遠可以相信 Sony 對機身材料的運用。我剛好手上兩個顏色都有，不管是黑色版還是更顯清澈的白金款 ，Sony 都大量採用了亮面、霧面的表面處理，去勾出整個耳機的輪廓，讓金屬不顯厚重，而是利落。那所謂外行看熱鬧，內行看門道。這次的門道，我覺得可以來看耳罩本體。Sony 大量採用了高階合成皮料包覆整個耳罩外側。那皮質耳罩最難做的地方是，我們看這些按鈕、USB 3.5mm 的接孔，甚至機身上這些微小的開孔，其實直接壓飾條上去是最簡單、省成本的做法。但是你看 Sony， 它把每個開孔、不同形狀的皮料都收得非常漂亮。我私心推薦大家可以去摸這次的白金版本。尤其在按鈕接孔上採用銀色金屬件，可以說是神來一筆，精緻感真的不是塑膠可以比的。反正大家到時候自己現場摸就懂了。而在實際體驗上，我有3點分享。首先 ，1000X 的 Collection 採用的是鍛造成型的金屬框架，所以沒辦法做到彎折收納。不過 Sony 同樣做了專屬好用的磁吸收納包，那這超級方便，你不需要思考耳機怎麼放、怎麼收。你也只要把耳機放進去，然後輕輕的蓋起來，你看自動吸上，是不是非常優雅？我覺得體感的好用程度甚至優於 WH-1000XM6， 但不可彎折的缺點也很明確，就是體積會更大嘛，但放進後背包還是沒問題的。中間這裡有個小收納孔，預設會有隨附的 3.5mm 線材。有趣的是 ，Sony 順勢把中間挖空做成了提把，可以拿着。或是從背包拿出來的時候會更好拿。而在佩戴體驗上，實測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重量來到312克，基本上要金屬要質感，重量也是要給。不過為了因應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重量提升 ，Sony 也再次加大了頭戴寬度，並且搭配上足夠的無段式伸縮感，用上非常柔軟的耳罩，以及加厚再加厚的皮革頭戴支撐。其實體感比想象中會更輕，反正你們到現場試就知道了，我不浪費大家時間。
這次比較值得細聊的是 ，Sony 這代的耳罩同樣有快拆設計，稍微用力拔，你看就下來了，非常簡單，後期維護完全可以自己來。而且你仔細看 ，Sony 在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耳罩上終於做了薄型工程，所以不知道你剛才有沒有發現 1000X 的 Collection 看起來會非常利落。我們直接對比 XM6， 是不是薄了很多？那比較特別的是，過往這種薄型設計其實佩戴體驗不會太好，因為耳朵很容易磨到耳罩的內側。所以 Sony 他們當然也想到了，他們改成了凹槽設計的硬式內裡，他們往內做了一個耳朵的放置空間。我直接實測，還真的不會碰到，蠻有趣的。接着我們就來聊聊硬體。身為 Sony 的10周年紀念產品，最驚喜的地方是，他們沒有直接把 XM6 的單體拿來用，而是重新幫 1000X 的 Collection 打造了30mm 的定制單體。以手創的資料來看 ，Sony 同樣藏了柔軟邊緣，再搭 Sony 獨家開孔式音圈骨架的鎖式組合。不過，這次比較特別的地方是 ，Sony 還用上了他們全新開發的單向碳纖維複合材料，所以在球點的剛性上會比 XM6 的表現更好。根據 Sony 說明，這也是這代音質得以明顯提升的重要原因，並且身為索尼新一代的當家旗艦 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擁有來自 Walkman 的技術加持，同樣用上了含有黃金的含金焊錫，用上了電極鍍金的低相位晶體振盪器，並且同樣找來了大家熟悉的母帶工程師，繼續維持大師調音的策略。不過硬體光說的沒用，重點是聽起來如何。所以我同樣找來了数位宇宙的陳武，一起來聊聊聽感。嗨，我陈武啦。那我就直接切入主題嘍。哎呦，這次這麼直接，來吧。因為這次 1000X 的 Collection 聲音的等級跳蠻多的，我相信你應該有很多要講。那我們現在來聊音質。這次它也延續 1000X M6 的大師調音，低音較為突出綿延，會增加男歌手嗓音的厚度，樂器音色也偏濃。不過這一次音場有整個拉大，從比較平面擴大成橢圓球形。我看到它雖然有改變耳罩內部空間，但單體斜置角度沒什麼變，所以音場變化應該是透過新的碳纖單體，而非透過擺放角度調整改變。1000X 的 Collection 升級了聲音的分離度、層次感與定位感，低頻其實胖許也更扎實，像這樣，扎實。極高頻延伸變好1 mm，整體可說是延續調音精神，音場規模重構，素質大大提升。索尼，你可以嗎？在系列10周年紀念款上，他們有拿出真本事。至於 3.5mm 有線一樣要開機過 DSP， 經過 AD/DA 轉換，跟藍牙的差距就不明顯了。那新的 Sony V3 你有什麼要補充的嗎？經過本耳機溝通師一溝通，V3 晶片蠻猛的哦。應該是聯發科 MT2855 等同達發 AB1595 旗艦等級，才能讓 DC Extreme 升級成 Ultimate。過往得靠 Xperia 手機等設備實現，這回是耳機新晶片算力提升的展現，同時也讓360 UpMix 進化成3種模式，得益於耳機本身音場擴大了，讓360空間音訊有更好的發揮效果，空間感更佳。對了，我補充一下，320 UpMix 是單纯生命成320音讯，但是它是空間音讯哦，並不包括頭部追蹤。那我們就剛好接下去聊320 UpMix。我好奇的是，這次的標準模式跟音樂320 UpMix，你會推薦大家怎麼選？喜歡 Live 感、虛擬環繞感的，可以開360 UpMix 音樂模式。至於劇院跟遊戲模式，則會讓低音變得更突出靠前。正所謂3人行必有我師焉，2人同行擎天崗直播間。喜歡哪種，自己按答案就有，你的耳朵不需要靠溝通。可是你會覺得320 UpMix 未來會變成耳機算法上面的新路線嗎？就像是過往從堆硬體開始跟手機一樣，硬體跟軟體都要堆這樣子，又硬又軟。或許吧，就像其他家開始堆 Dolby 的雀巢 ，Sony 的360 RA UpMix 說不定會成為另一派空間音訊的新選擇。對了，我還是補充一下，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有10頻等化器，所以想要自己拉還是 OK。那如果不太會拉的朋友，這次同樣有找到你的等化器的功能，我還是蠻推薦新手可以玩看這個功能的，至少先找到自己喜歡什麼聲音取向，那才可以越陷越深啊。好，我們再次感謝數位宇宙的陳武。Collection 有個深層的含義，就是嚴選。接着我們來看降噪。
那這就很有趣了。1000X 的 Collection 的降噪相關硬體，其實大致跟 WH-1000XM6 基本相同，同樣是 Sony 最頂的 QN3 降噪處理器，搭配上全機12顆的收音麥克風，並且也擁有新一代的 Sony AI 降噪算法，所以可以做到 Sony 招牌的自動降噪最佳化。系統會根據當下的環境自動調整降噪等級，並且同樣具備漏音降噪的功能，像是因為頭髮、眼鏡造成的小縫隙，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可以直接幫你把鑽進來的噪音成功消掉，並且也擁有我們先前介紹過 Sony 在 XM6 首發的前瞻式噪訊數位類比轉換器 ，AI 會自動修正數位類比轉換時所產生的噪訊偏差，這個演算法也算是索尼的黑科技之一。不過雖然硬體相同，但是根據 Sony 的說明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降噪定位其實是略低於 WH-1000XM6， 但是絕對強過 XM5 的等級。相較起 WH-1000XM6 從出生的那一刻都是為了追求降噪之王， 1000X 的 Collection 在設計的時候就更在意音質、降噪跟佩戴的均衡性，所以他們優先選擇了薄型化的耳罩設計。所以其實就差在耳罩變薄，物理隔音略降，但是降噪硬體基本相同。不過根據我這幾次出差，飛機前中後段都有做到的體驗來說，我覺得 1000X 的 Collection 的降噪也是完全不用擔心的程度。就算官方說略低於 XM6， 但是在飛機這種主要場景上，依舊可以有效隔絕，完全不影響。不得不說，出國都搭商務艙的朋友，肯定要來一支 1000X 的 Collection 吧，這個質感真的是有搭呀。我這邊來一段跟 XM6 的降噪對比。而在環境音表現上，就更不用多說了。基本上 Sony 最近的環境音表現就是黑魔法等級。我直接來一個極端趣味測試，戴着耳機開環境音，然後聽外面播放的音樂，看看能還原多少。This world I see it calls to me, I hear its voice, make my choice. Yesterday it swept away, why don't we chase our dreams in this? 那在 App 裡面，Sony 也提供了20檔的環境音等級可調，不過其實平常建議開自動就已經很夠用了。推薦大家可以在 App 打開着裝語音這個選項，系統就會自動降低背景噪音，然後只把人講話的聲音送進耳機裡面，完全可以做到戴着耳機比不戴更清晰，並且索尼的環境音會自動過濾瞬間超大聲的噪音，像是火車進站突然有鐵軌聲，耳機就會自動過濾，避免耳朵炸掉。我們講完了外觀，講完了音質，講完了降噪，也講完了環境音。最後的時間，我們就來聊聊其他人短期很難追上 Sony 的地方，那就是 Sony 有極其完整的智慧功能。那我就挑最重點的5個來說，全部展開來講的話，大概要半個小時，所以請大家在本期節目結束後，直接搭配 WH-1000XM6 的評測節目觀看即可。重複的功能我就快速帶過。首先是在連接體驗上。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是用 Windows Swift Pair 以及 Google Fast Pair 兩大快速配對功能。透過 Xperia One Mark 8實測，同樣可以看到電量，並且在一般模式下可以打開頭部追蹤以及 LDAC。第二個是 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採用觸控板控制，所有的操作方法在 App 上都有標示，
建議入手後跟着 App 熟悉一下。那你趁這個時候把所有快捷鍵都改成你順手的設定。第3個，記得打開說話至聊天這個功能。之後你想要跟別人說話，你只要直接開口講話，系統就會自動打開環境音模式，並且降低耳機裡的音樂，讓你可以正常跟外界溝通。而當你不說話之後，系統就會自動繼續播放音樂，然後打開降噪，從頭到尾都不用用手操作。第4個，記得設定一下彈性音效設定，例如靜止的時候打開降噪，搭乘交通工具的時候打開降噪，但是在走路跟跑步的時候自動打開環境音。設定好之後，你就不用一直用手動模式切來切去。搭捷運的時候自動開降噪，要換車走手扶梯的時候就會自動開環境音，更方便也更安全。最後一個，如果你想要成功啟用 LDAC 高音質編碼，除了手機本身要支援之外，要記得在 App 裡面選擇聲音品質優先，這樣 LDAC 才會開啟。然後 DC Ultimate 也可以在這裡開啟，也同樣支援 LE Audio。那 Sony 還有一卡車的好用功能，比如說我覺得非常好用，很值得大家試試的背景音樂功能，可以在手機和電腦自動切換連線的雙裝置配對功能，朗讀手機 App 通知、語音控制、Gemini 語音助理、頭部動作、麥克風快速靜音、YouTube Music、Apple Music、Spotify 快速播放、索尼力推的360 Reality Audio、Auto Play， 以上功能都可以在 WH-1000XM6 這一節目找到詳細介紹。最後，我們來聊聊續航力。根據官方公布的資訊，1000X 的 Collection 在降噪之下可以提供24小時的續航，關閉降噪之下32小時。那根據我們的實測，Xperia One Mark 8在音量調整至30%，降噪開啟，然後 LDAC、DC Ultimate 兩個耗電選項都開，接着透過 YouTube 播放1小時的音樂，電力總共下降了3%到4%，長途飛行基本也不用太擔心。如果真的不夠的話，這代也支援了邊聽邊充的功能，或是在關機之下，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可以做到 PD 有線快充，關標充電5分鐘，音樂1.5小時。那我們也來驗證一下，在30%低電量下開始充電，30分鐘就可以充到95%，以耳機來說的確很快。最後在通話表現上，1000X 的 Collection 同樣採用了 AI 波束成型麥克風，並且在通話的時候，系統會自動打開環境音效，讓你聽得到你自己講話的聲音，才不會越講越大聲。整體來說 ，Sony 這次的 1000X 的 Collection， 你可以說是10周年紀念版，你可以說是秀肌肉的產品，你可以說是超旗艦，你也可以說是 Sony 衝擊頂級無線耳機的號角準備響起。從選購的角度來說，如果你就是在等一款質感更好的 Sony， 等一款音質更好的 Sony， 等一款高於 XM6 定位的 Sony， 那這次的10周年紀念版剛好就是你在等的那個選擇。而如果要跟 XM6 對比的話，那我會建議先釐清你的真實需求。如果只是需要頂級降噪、夠用的聲音表現、完整的智慧功能，那基本上不用思考 ，XM6 會賣爆不是沒有原因的。而如果你需要外觀，一直在等3屏表現更好、人聲表現更好的朋友，那非常推薦去現場玩 1000X 的 Collection， 或許終於能夠滿足你在頂級降噪之下，也能擁有更好聲音的渴望。老實說，市場上這種更高定位的產品空缺其實一直都存在，只是有沒有人願意填補的問題。畢竟要賣到這個價位，開模用料就要到位，可是開高階模具能不能回收也是問題，所以玩家來來去去就是那幾位。但是現在 Sony 進來了，在等 Sony 更高階產品的人絕對不少。趁這10周年可以說是紀念版，也正好測試一下市場水溫。我個人還是很樂見 Sony 願意繼續往上衝擊市場。畢竟 Sony 所到之處，總是可以掀起大家一起進步。總之，我們好奇你們怎麼看 1000X 的 Collection 這項產品？你更偏好面面俱到的均衡產品 WH-1000XM6， 還是帶點輕奢、帶點任性，但的確又有點料的 1000X 的 Collection 呢？為什麼？底下留言跟我說說吧。好啊，本期節目就先到這裡。這集我們也在有限的時間內盡可能帶來最多內容。也要再次感謝數位宇宙的陳武來幫你這邊做客，記得要去訂閱數位宇宙啦。我是李子，我陳武了，那我們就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喜歡本期的節目，不要忘記訂閱邦尼，並且打開小鈴鐺，及時收到我們最新的評測通知。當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們。如果還有其他問題，別忘了底下留言。那我們就下期影片再見嘍。
耳機溝通師算不算是一種機師？那可以叫耳機師。